高雄有一名患有严重肾脏病的黄小姐，为了生下跟先生爱的结晶，冒着可能会洗肾的风险，执意的怀孕产子。在怀孕过程当中，还要不断的吃药来控制病情，一方面还得担心药物产生的副作用会对胎儿不利，让人真的感受到母爱的伟大。而研究也发现，肾脏病的这个患者，他的配偶比一般人罹患的风险高出了2.8倍。看着5个月大的宝贝女儿健康可爱的模样，患有严重肾脏病的妈妈又开心又感动。即使知道生产会让原先肾功能只剩1/3的她更加恶化，却还是冒着生命危险生下孩子。生一个孩子，我觉得说可能自己有生之年，还是留一个孩子来陪伴她。担心自己比先生提早离开人世，黄小姐执意要留下一个爱的结晶。即使肾功能如今已经下降到1/6，可能面临洗肾的风险，她担心的还是孩子的身体状况。在怀孕的过程其实也是战战兢兢啊，都不愿意说在怀孕的过程还要去吃一些药物，都会担心说对孩子的副作用。即使付出再大的代价也义无反顾，这就是母爱。而深受肾病所苦的患者，就连没有血缘关系的配偶，也因为生活饮食用药习惯，会比一般人罹患的风险高出2.8倍，亲属则比一般人高出2.6倍，所以患者周边的亲属也该多加注意。